我去，这么大的灰尘到底要干嘛？是要给你制造仙境吗？我是陆仙，来叫我陆仙。我是陆仙。嗨，我是露露，我们的7天猫砂测评又回来了。这次呢，我们要测评的是一款水晶猫砂。这款猫砂呢，是我的一个猫友邮寄给我的，因为他对水晶猫砂比较感兴趣，然后也想让我做一下这种的分享。个人的话，就不是特别喜欢水晶猫砂，是因为我最早了解水晶猫砂的时候，我觉得水晶猫砂要用那种双层的猫砂盆就会比较麻烦一些。然后他跟我说，这款猫砂是可以用单层猫砂盆的，所以我就打算来试验一下，也许我们就会发现一个新大陆呢。毕竟它是没有什么粉尘的，然后呢，吸水性据说是非常非常好的。那我们先来开袋看一下吧。这一包是5升，然后他说能够相当于普通猫砂的20升。来看一下里面，其实它还是有一些粉尘在的，像盐巴一样的。这是它这个猫砂的一个形态，就是这种白色的水晶状和蓝色的这种颗粒。我们来征用一下柠檬和蛋卷的垫子，因为这是一个黑色的嘛，然后就更好的去观察灰尘。用这个擦擦手好了，反正要洗了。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出来？我去！我们家里面，我感觉我自己升仙了。这是刚刚最后倒出来的那一点，然后它全都是这种细小的这种灰尘。因为我在那种展会啊什么的都去看过水晶猫砂，我就觉得它是很干净的。然后这款猫砂它上面有写它是那种低粉尘的，然后我在想，水晶猫砂不就应该像水晶一样那种，就是感觉是布灵布灵的，然后就超级纯净的那种感觉吗？倒出来以后，它这个灰尘比我们家混凝土灰尘都大，这还有低粉尘呢。等这个狼烟已经过去以后，现在我们来说一下这款猫砂，它是没有任何味道的，颗粒稍微有一点点大，不知道猫咪进去了以后，它觉得这个嚼感它是否能够接受。水晶猫砂呢，它其实就是2氧化硅做成的，也被称为硅胶猫砂，所以它的吸水性应该是不错的。我们现在来试验一下它的吸水性。为了公平的去测试每一款猫砂，所以以后我们会用这个量杯，每一款猫砂我们都会用40毫升的水，然后来试验一下它的结团性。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来试验它的吸水性，因为水晶猫砂它是不会结团的。有一种做化学实验的感觉，然后里面在燃烧那种，它不会去结团。猫猫使用过后的这些，它就是变了颜色。现在摸起来它是比较湿润的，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变成乳色的，就是已经被尿过的。像这边这种的呢，就是没有尿过的。然后像这种的呢，它就是已经被尿过的，然后它会慢慢的，然后就全变成这种乳色的。这种的话，就是你还可以继续再用，直到它就是完全不能够变色的话，你就要把它给扔掉了。水晶猫砂它不需要你去添新的进去，每天把所有的猫砂全部给翻一遍，就让它全部充分利用到，然后集体换新的。那我们晚上的时候再来看一看吧。嗨，宝宝们，现在是晚上了。卷卷有在里面尿了2次还是3次的，用起来的那种感觉就不是特别好，因为它真的粉尘特别大，就是你铲的时候就是呛人的那种。但我争取能够坚持用完7天，但如果我坚持不下来的话，也请各位见谅，因为它确实是灰尘太大了，而且它不需要我铲出来什么东西，尿的那种骚味啊什么的，目前是没有的。所以我们明天再继续看一下。第2天，刚刚柠檬有在里面便便，刚便便的时候一直在那儿埋，可能是因为这个味道盖不住吧，因为这个屋子里面都是臭味儿。我便便能力是不太行的，上面只会沾一点点水晶猫砂，这个尿骚味儿这个盆里的已经很浓郁了，明天再观察一下吧。嗨，今天是用这款猫砂的第3天，我们可以看到底部现在那些猫砂已经都吸收好了尿液，它2个已经不怎么去这个猫砂盆里面上厕所了，也没有在里面去便便，觉得带出率稍微有一点，因为猫砂盆周围都是那些小颗粒的猫砂，走路的时候就可以听到那种咯吱咯吱的声音，就是你踩到猫砂的那个声音，味道现在有点重。我在想明天是不是做一个总结，因为实在是不太想用这个猫砂。
嗨，今天使用这款猫砂的第4天了，今天有在里面便便一下，可以看到它是没有什么裹便便的能力的，这个带出率还是有点多的。我今天还突然间发现柠檬好像会去吃这个猫砂，所以我明天一定要赶快把这个猫砂给换掉。现在是能够闻到里面还是有那个尿臭的那个味道的，反正不是特别的好闻。明天总结一下吧。番外篇，刚刚我把这盆水晶猫砂给倒掉了，然后我就发现我的猫砂盆下面全都这个样子了呢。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我也不知道。上面就是染的那种颜色，还有尿液的黄黄的。好害怕，好恐怖哦！嗨，今天是我们用这款猫砂的第5天，迫不及待的要跟大家来总结一下，因为实在用不了7天的，这几天简直就是噩梦一样。因为它带出率比较高，然后每次在屋里面走路的时候，就会听到那种咯吱咯吱咯吱的声音。这个声音听起来一点都不美好。还有一个就是我发现我们家柠檬会去吃这个猫砂。第3个不想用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它的那个尿不会结团嘛，所以你不需要去把那个尿团给挑出来，大概使用到80%都已经变了颜色之后，然后你去把这个猫砂给换掉就可以了。但是我觉得它的掩盖臭味的能力并不是那么的强，就隐约会在家里面闻到它们的尿骚味道。第4个原因呢，就是它也没有什么裹便便的能力。第5个原因呢，就是粉尘。他说的是它是那种低粉尘的，而且大部分人都会说水晶猫砂是无尘的嘛。没有用之前我也是这么觉得的。当我拆袋的时候，那个粉尘真的是就像仙境一样，而且我自己是被它呛到了，那个粉尘实在是太大了。当时发出去这个小的一个片段视频，很多人都说，哎，你这是不是加了特效呀 ？What？我还用加特效吗？它的灰尘已经那么严重了。那第6点呢，就是这一款猫砂它的颗粒比较大，所以很多猫猫它进去以后，这个脚感就不是非常的好，它非常硌脚。一些猫友他们有用过水晶猫砂的都说，换了水晶猫砂以后，猫猫就开始在外面乱尿。还有一个猫友跟我说，他们朋友家的猫用了水晶猫砂，脚底就被这个水晶猫砂给刺破了，大晚上在上海找医院。综合以上6点原因，然后我个人呢是不推荐使用水晶猫砂的。那也不能说水晶猫砂一无是处啊。它的吸水性还是非常好的，毕竟它是2氧化硅制作而成，2氧化硅又是很好的一个干燥剂嘛，所以这个也是值得给它点一个赞的。如果你真的非常想尝试水晶猫砂，或者你家的猫很喜欢的话，我给大家几个小小的建议。第1个就是一定要选择正规厂家生产的，千万不要去买那种3无产品，品牌是什么，然后它的厂家是什么，一定要看清楚，因为有一些水晶猫砂它可能就是化学的各种什么东西堆积出来的那种，是有轻微毒性的。第2个呢，如果你开袋以后发现它的粉尘非常的多，一定要去戴着口罩给它过一遍粉尘，这样的话再去给猫猫使用起来的话，对猫猫也好，然后对你自己也比较好。第2个就是呢，水晶猫砂不需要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中往里面蓄沙，我们只要每天把它的便便铲出去就行了。最后呢，如果要去使用水晶猫砂，一定要用双层的猫砂盆，把你在下面垫一个训练猫猫狗狗训导的那个尿垫，这样它那个尿液它可能会漏到下面，你就把那个纸给换掉，缓解一下这个异味。也可以把那个垫子放在这个单层的猫砂盆最下面，再在上面铺水晶猫砂，隔几天然后把底下那个垫子给换一下就可以了。以上几点呢，就是如果你想使用猫砂给大家的一些建议。当然了，还是真的不要用这个，猫猫不喜欢，真的不好用。那我们这一期的水晶猫砂测评到这里就结束啦。如果你有更好的猫砂推荐，也可以在下方给我留言，也可以邮寄给我哦。我是露，陪你养猫猫，拜拜。